日本女星有村架纯恋爱了，她被日媒爆出与偶像男团 King and Prince 成员高桥海人秘密恋爱，两人是相差6岁姐弟恋，已经交往3年之久，并且已经悄悄搬进同一栋大楼。女方有人透露，高桥海人与有村架纯各自因工作越来越忙，为了确保有时间相见，2022年冬天他决定搬入女方住的同栋大楼。有关两人恋爱绯闻，有村架纯所属经纪公司回应，一起合作电视剧之后有听闻两人交情很要好。另一方面，高桥海人所属经纪公司回应，合作电视剧以后有听说他有一个交情很好的前辈，双方没有否认来往，承认关系很好。有村架纯2020年主演日剧《姐姐的恋人》，届时扮演自己弟弟的高桥海人。戏剧杀青时，他曾写亲笔信感谢一起拍摄的众人，两人交换了联络方式，仍持续有来往。日网震惊，有村架纯大谈6岁差姐。